水母说电影内涵你会懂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飞，今天和大家分享一部女孩因为一句玩笑惨遭男友毒手的故事， AKB 恐怖夜。小白是一名普通白领，每个月拿着微薄的工资，但她并不甘于平凡生活，一直痴迷买彩票，希望一夜暴富。可笑的是她从未中过奖，同事小美劝她不要再沉迷下去了，可小白却不在意。这天小白正在看开奖结果，只是一字之差他就能获3亿大奖。他失落地回到家，却被一个陌生的男子叫住。男子自称是理财公司的，希望小白能购买他公司的产品。经常入不敷出的他，哪有多余的钱来投资呢？他刚想离开，男子又追了上来，硬是塞给他自己的名片和一份小礼物，希望小白慎重考虑一下。回到家，小白像往常一样把彩票放进盒子里，这都是他多年购买的彩票，里面装的不仅仅是彩票，而是他多年的梦想。隔天小白正要去上班，一个行为诡异的阿姨突然拦住了他。阿姨说他身上不干净，只有捐出他所有的钱才能化解，说着直接上手抢钱。小白吓得连忙开溜，刚摆脱那个阿姨，小白就接到了妈妈打来的电话。妈妈埋怨小白中了奖却不愿和他们分享，小白顿时懵了，解释道自己根本没有中奖，可妈妈却认为小白要独吞奖金，他百口莫辩，气愤地挂了电话。可祸不单行，理财公司的男子又找上了门，他再三劝说小白做投资，他的到来让公司的所有人都知道小白中了奖。到了午休时间，小美找到了小白，羞怯地说自己的手头有点紧，希望小白能借他一些钱。小白再三解释自己并未中奖，可小美却不信，两人发生了争执。争执中小白不慎打翻水壶，小美的脸直接被滚烫的热水烫上，不幸毁容。晚上小白失魂落魄地回到家，他看了眼手机，竟然有50通未接电话，里面不是推销产品的就是借钱的，这让小白十分害怕。到了家门口，那个阿姨又出现了，她死命地抓着门，不停地让小白捐钱。小白吓坏了，连忙关上门，结果导致阿姨的手骨折。惊魂未定的小白打开灯，却发现家里遭了贼，看着一地的狼藉和门外的惨叫声，小白彻底崩溃，他报了警。在警察小帅的帮助下，他慢慢的冷静下来。小帅告诉小白有事儿尽管联系他。隔天小白到了公司，同事们还在因为中奖的谣言误会小白，他们认为小白就是守财奴，没有同情心。但幸运的是，在与小帅的了解中，两人日久生情，并确认了关系。小白也戒掉了买彩票的习惯，准备好好生活。正当他准备扔掉全部的彩票时，突然想恶搞一下，于是对小帅说，其实我真的中了大奖哦。可刚转过头，却被小帅一扳手打倒在地，随后慌忙地寻找着那张彩票。这时的小白幡然醒悟，原来这一切都是逢场作戏，而小帅的目的就是为了得到那张彩票。每个人都希望自己能一夜暴富，但有时他给你带来的绝对不是惊喜，而是惊吓。好了，小飞最后重申一次，这部电影的名字叫 AKB 恐怖夜，喜欢这部电影的小伙伴可以私信我呀。